我走了18000里，每走一步，这紧箍就勒紧1寸。他们告诉我，这是在杜绝。祥云背后藏着什么勾当？宝箱下面盖着谁的肮脏？我跪了10万次的虔诚朝拜，原来是在给别人的功德补上天光。那些妖怪是你们放出来的，那些劫难是你们编排好的。我这身袈裟不过是你们的道具，我这颗头咒不过是你们的祭礼。香灰落在我头上，像一场脏雪。我抖了抖袈裟，这次不跪着谢。功德是你们在记，业火是我在替，果位是你们在立。这金铲子就是垫脚的尸体。拆标拆标拆标，拆到大雄宝殿塔。断香断香断香，断到满天神佛呀。死尽死尽死尽，死到西风都不挂。踏炼踏炼踏炼，踏出我自己天下。听说我烧了取暖，佛号我用来壮胆。灵山不是终点站，是我掀翻的第一块砖。这金蝉脱壳了。这金蝉脱壳了。